他把2岁的女儿溺死在了洗衣机里，以此来骗取巨额的保险赔偿。但是由于他着急的状态和拙劣的表演，很快被这保险员给识破了。如果说他当时骗保成功了，那现在的他呀，应该是带着自己的儿子和老婆过着富足的生活。那这个男人让我们知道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心狠手辣。这个男人的名字叫王波啊，王波是重庆人。那王波的妻子叫向丽。那这王波为什么要把他的女儿溺死在洗衣机里面呢？这个呀，得从他的妻子向丽说起。那这个向丽呢，之前啊一直在外地打工啊，在打工的时候认识个男的，和这个男的同居了，然后就意外怀孕了。可是呢，这个她的男朋友啊就不想负责啊，所以说就把她抛弃了。那向丽呢就挺着大肚子，在2010年的时候回到了老家。回到老家本来是想把这个孩子打了，但是去医院检查的时候，人医生说了，哎呀，你这个孩子呀，现在这个月份比较大了，